脸盲认人只靠衣物辨别，可夫君却认为我只是为了阻止他去见白月光找的借口。不顾我的哀求，亲手丢掉我为他缝制的青衫，穿上了白月光喜欢的黑衣，赶往京城。然而1个月后，等他回来时，却见我挽着另一个男人的手臂，恩爱甜蜜。那男人身上正穿着他弄丢的青衫。萧逸怒火中烧，抓住我的手腕，霸道地将我从秦彻那里扯到他的身旁。我只是1月未归，你竟然就找了新的夫君？萧逸估计小看了我的脸盲，他气得额角青筋凸起，而我注视着他的脸，2只眼睛只有茫然。你说你是我夫君，难道就是吗？宝子们，评论区又出新玩法了，爱自己的100种方式关键词已经下线了，现在需要在评论区打出与自己和解，就可以触发彩蛋，收到不同的神秘卡片。快让书搭子们一起来评论区触发彩蛋吧！温馨提醒您，正文开始了。我在萧逸手中使劲挣扎，然而他的力道却逐渐收紧，亦有一种不依不饶的架势。见我明显排斥黑衣男人，秦彻出手推开萧逸，将我从他手中解救，然后护在我身前。一人说了他不认识你，他的夫君只有我一个，而我的娘子也只能是他。秦彻堂而皇之宣示主权的样子，让萧逸怒极反笑。夺人妻子，你就不怕我把你告到官府去吗？秦彻在背后紧紧握住我的手，你尽管去告，但你休想从我身边抢走伊人。秦彻从来是个谦逊好脾气的，可他护着我时竟如此强硬，就好像我成了他寸步不让的原则。可萧逸却是一个遇强则强，遇刚则刚的性格，无耻小人，分明是你要从我的身边抢走他。萧逸抽出刀剑就要同秦彻动手，秦彻身边没有武器，捡起一根竹棍与他过招。两人都是会武功的，且都在真刀真枪的战场见过血，没有谁是花拳绣腿虚张声势。可秦彻树枝终归抵不过萧逸的大刀，眼看那刀刃划破秦彻的手臂，鲜血溅了我一脸。秦彻见我脸上染了血，惊慌之下分了神。萧逸的刀离秦彻面门只剩半厘，我冲出来往萧逸身上推了一把，这一下子正好碰到了他肩膀上的伤口。萧逸退到3步之外，捂着肩膀半跪在地上，疼得面容扭曲。他掀开眼皮来看我，眸里尽是不可思议。可我浑然不觉，一心查看秦彻手臂的伤势。你分明武功不在我之下，却故意受伤博取伊人的同情。这个人狡猾多端，心机叵测，接近你不知是何目的。伊人，你切勿相信他。我心急如焚，又听到这番话，气恼之下反问他：我不信他，难道信你一个素昧平生的陌生人吗？你说你是我夫君，那便证明给我看好了。秦彻从地上艰难地爬起来，满身是血的他仍然执拗地挡在我的身前，即便负伤男人也依旧将后背挺得笔直，一身傲骨风姿卓绝。既然你说你是伊人的夫君，那我问你3个问题。萧逸将剑抱在怀中，抬起下巴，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。别说3个问题，10个100个我都能回答。那好，我问你，伊人最爱的点心是什么？那自然是荷花酥。伊人吃甜食舌苔泛酸，他最爱的点心是椒盐酥饼。秦彻只一个问题，就叫萧逸没了刚才的气势。萧逸目光挪到我的身上，似乎在确认我是不是真的吃甜食舌苔泛酸，我却只是盯着地面出神。秦彻这时又问了，伊人最喜欢的一道菜是什么？醉香楼的八宝鸭。你又答错了，伊人无辣不欢，最爱的是对面那家爆炒牛蛙腿。萧逸解开抱剑的2只手，目光闪烁着一丝慌乱。他看我多次，发现我并没有否认。我再问你，伊人最大的梦想是什么？要说前几个问题藏在琐碎的日常生活中，那这个问题就实在是知己才聊的话题了。萧逸连编都编不出来，绞尽脑汁沉默了许久。秦彻这次堂而皇之的牵住了我的手，朝萧逸揭晓答案，是在京城开一家属于自己的成衣铺子，让出自他手的服装式样风靡大江南北。如今我3局3胜，你总该没有话说了吧？秦彻拉着我往屋里走，今天新炖的锣鼓排骨汤散发着诱人的香味，正在我的鼻尖萦绕。萧逸急急跑进2步，却始终没有踏进门内。他在外对我高声道：伊人，你认不得我，周围邻居总认识我，你等我，我这就去把他们找来，揭穿这个家伙的真面目。秦彻却连头也没回，低头对我浅笑：伊人，你不是说今天有好消息要跟我说吗？我踮起脚，悄悄告诉他我拿了好多分红。说这话时，我的心情顿时就变得心花怒放了起来。真的，我就知道我家伊人简直就是天才。我们在院中低声交谈了几句，说着说着，秦彻满脸惊喜，他似乎比我还激动，就差没有抱着我转圈。咚的一声巨响，是萧逸拳头砸在门上。那一夜，乡亲们没有睡好一个囫囵觉。萧逸最开始敲开了村长家，村长揉揉眼睛，说不买酒，让他去别处行骗。紧接着，萧逸找了吴奶奶，黑不溜秋的大高个站在夜里，板着一张脸也不说话，尽吓人了。吴奶奶往他身上撒了一把糯米，退。萧逸下一家找了耳清目明的王叔，王叔和王嫂盯着他看了半晌，然后2个人笑得直不起腰。要不说伊人有门赚钱的好手艺呢，现在还有男人上门打秋风了。不过你就别想了，人家伊人的相公啊，那是个会疼人的。为了让伊人好好钻研生意，他相公洗衣做饭、劈柴种田插秧，家务活全包了。路过的秦家媳妇也说，他男人自从去外地吃了一顿酒回来，整个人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从前那是对伊人不闻不问，活着跟死了没区别。大冬天的伊人泡在冷水里洗衣服，手冻得发紫。他看见了也不知道帮忙，还在旁边冷嘲热讽，说冷就不要洗了。谁不想在屋子里暖暖和和的烤火？人又不是傻子，这不都是没办法的事儿吗？那衣服量好得赶紧交给掌柜的，才能拿到钱，不然如何过冬？又上前来拍着萧逸的肩膀，戏谑他：郎君，我看你长得也好看，要换做从前伊人夫君那冷心冷面的样子，伊人说不定就跟你跑了。可惜你来的不是时候啊，现在人家夫妻俩可恩爱了。大家说着说着便哄笑起来。萧逸急于想要证明，可惜没人相信他，毕竟他自从来到这个村子，从未和村民们打过交道，仿佛保不齐哪天就要离开，没有在这里安稳度日的想法，自然也就不会花心思处理邻里关系。萧逸天不亮就上山练武，天黑才下山，偶尔猎到野味，让我去城里换钱。乡亲们不曾和他打过照面，村口的小鱼儿不知从哪里听了一耳朵，跑过来跟我通风报信。6、7岁的小男孩绘声绘色地描述着萧逸扰民的事迹，还苦口婆心地劝我：伊人姐姐，你实在不行就跑吧，这人是冲你来的。
虽然我也不知道他想做什么，非要跟大家证明他才是你相公。说话间，萧逸就过来了，他手里拉着一只狗腿，是常常在村子里溜达的无业游狗铜钱。铜钱显然是被迫的，他的狗爪子在地面上都要磨出火花了，硬生生给萧逸拽到了我家门口。萧逸非要向我证明铜钱认得他，铜钱忍无可忍，一口咬在萧逸的胳膊上。萧逸满意了，他说：“你看吧，铜钱谁都不咬就咬我。”铜钱对萧逸龇牙咧嘴，听到几声逗趣，转头就跑到了秦彻的身边，两只前爪在空中不停地扒拉，在秦彻的掌心里蹭来蹭去。我叹了口气，铜钱的确只咬一个人，他从前被人虐待过，对人类戒心很重，只是前段时间下宅子难产，是他帮铜钱接生的，铜钱也只认他。我让秦彻进去给铜钱准备食物，好让他叼去喂崽崽。他走后，我将门合上，往后面寂静的树林走去。身后的男人并未跟上，我回头望了他一会儿，说：“我们聊聊吧。”萧逸被萧逸骚扰了一整晚的村民们，此时还沉睡在梦中。天边泛起一线鱼肚白，清透的空气渗着寒意，直从鼻腔袭进心房，冷得叫人麻木，又难以忽视身体深处的那阵阵钝痛。伊人，你明明早就认出我了。萧逸黑色的靴子踏进草丛，他这话是陈述句，说明他已经十分笃定，而我也没什么遮掩的。当然，我虽然脸盲，但脑子没问题，我认得出你的声音，也熟悉你的刀法。我平静的反应让萧逸感到荒谬不解。那你已经知晓他才是那个骗子，为何还要胳膊肘往外拐？听到后半句话，我眸中射出一道凌厉的光。你竟然也知道胳膊肘往外拐这句话吗？萧逸身躯一震，他显然很明白我在点他。事实上，他已经不知道帮周离这个外人多少次了。萧逸终是有些心虚，放柔了语调。但你也不能因为和我赌气，就弃自己安危于不顾。我的鼻腔泛起难以言喻的酸楚，面上的笑容又是冰冷自嘲的。萧逸，整整1个月，我和他日日相处在同一屋檐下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他不是你吗？集市上，他见我在酥饼摊子前多看了几眼，就知道我喜欢吃的是椒盐味的酥饼，猜到我喜辣，他便也学着吃辣。爆炒牛蛙，我从前未曾尝过，还是他介绍着推荐我吃。也是他跟我说，日后在外只需要点我自己爱吃的，我的喜好便是他喜好。见我手指肿了，他当夜就做了顶针赠我。我只是醉酒时无意间说了一句，想开一家成衣铺子，他便从此以后都记在了心里，时常与我分析如何才能达到这一步。这种好事，你萧逸做不出来。荷花酥不是我爱吃的，是你周离的心头好才对。萧逸，区顶针我买不了吗？可我在你面前提了3次，你都未曾记在心上。哪怕你去过集市，买了一盒送给周离胭脂，也未曾给我带回一枚顶针。我不知你和周离有情，否则我无论如何也不会赖在你身边。可你怎么能拿我当做你和周离遮掩感情的幌子？他的幸福重要，我的幸福不重要吗？我一开始就跟你说过，我想要有一家自己的成衣铺子。成衣铺子在京城才有销路，可你为了跟周离避嫌，执意带我离开了京城，来到了穷乡僻壤的乡野。这种坏事也就你萧逸做得出。我认不得人的脸，但谁对我好谁对我不好，我难道也分不清吗？萧逸扶住刀柄的手不断收紧，我瞧见他面色也是挣扎的，可到底还是只说了一句：伊人，我从前确实亏待了你。方才我问遍了乡亲们，他们都不信我是你夫君，竟让一个陌生人鸠占鹊巢，整整1个月也未曾被人发现。而我也从他们口中得知了你与我相伴这1年来的不容易，我这个丈夫当得实在不称职。伊人，从前的事情我们就此翻篇了好吗？我不会再离开你，也不过问你这个月来和这个男人发生了什么。只要你让他走，我既往不咎，我们还是跟从前一样，可以吗？萧逸历来冰冷的脸上难得出现这副真诚的表情，我知道他是真心的，可他悔过的心情到底又有多少呢？从前我总是努力去看他的眼睛，去分辨那双沉默漆黑的眼睛里有多少我的影子，可如今我却是看也不想看了，去计较这些只会让人精疲力尽。我嗓音疲惫，重复他的那句既往不咎。可是怎么办？萧逸，我不想对你既往不咎，你对我甚至都谈不上背叛，是亏欠。你心里一直牵挂着别的人，却要对我许下终身。当初见你单枪匹马绞杀匪徒，遍体鳞伤，却连眉头也不皱一下，一人一刀带我突破重围，我以为你必然心性坚定，没想到在感情上你却如此摇摆不定。可我还是跟你来了这里，不然怎么办呢？那时候我的心已经不属于我自己了。你赶去救周离那次，你和他的事情再也向我瞒不住，我还是原谅了你，不然怎么办呢？我都已经和你走到这一步了。萧逸朝我走近一步，他来拉我的手，那我们便继续走下去。我一把甩开，这次毫不犹豫。萧逸，我不想继续了，我们就此一刀两断吧。我的决绝超出了萧逸的预料，在他眼里，自己不过是离开了1个月，回来之后一切都变了。从前那样离不开萧逸的我，在他临走前苦苦哀求的我，就这样放开了他的手。萧逸反应过来，快步跑过来，拦在我的身前。伊人，不要离开，我认错。可我仍是低着头，从他另一侧绕开。他还是不依不饶，在我耳边解释。我停住脚步，抬头注视着他，大概是未曾见过我有如此冰冷坚定的眼神。萧逸整个人都定住了。我听见自己说：萧逸，你不能要求每个人都像你对周离一样长情。我现在不喜欢你了。这话显然有些犀利，有些伤人，可这把双刃剑不仅刺向他，也刺向我，刺向从前爱一个人太过执拗的我。萧逸没有追来，此时天空已经大亮，霞光照在我的脸上。我抬手胡乱抹掉我的眼泪，可是怎么都抹不完。朦胧的视野中立着一道清绝的身影，我跑过去抱住他。秦彻将我按在怀里，温热干燥的手掌抚摸着我的发丝。好了好了，不伤心不伤心。我想我也应该跟秦彻坦白了，没想到秦彻比我先沉不住气。夜色阑珊，窗口亮着一点灯斗，衬得他轮廓分明。他此时脸上写满了歉意。伊人，我不知你脸盲，认人全靠衣裳。我此次下江南是说了幼时未婚妻的线索。我未婚妻乃是平阳侯府长女李文瑶，我初见你时就知道你是她。你与侯夫人几乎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，是因你唤我夫君时，我便以为你也是认出我来了，竟头脑发热，大胆应了。我只当是青州民风开放，女子不拘泥于礼法，不曾想你将我当做了她。这个月来，我想过秦彻甘愿留下来陪我的无数个理由，有好有坏，就是没想到原来他也是不知情的。坦
坦白局之前，我便有了心理准备，最坏的结果也想到了。可我此时有更不好的预感。秦彻，李文瑶除了长相与下落，还有其他以供相认的特征吗？秦彻处事沉稳，他将我认作李文瑶绝非轻率之举，想必是早有了充分的理由。伊人不必忧心忡忡，我得到确切情报，李文瑶的确在青州大西村，而在大西村与侯夫人长相如此相似的人，除了你没有别人了。不过要说李文瑶的特征，倒的确还有一个，她的后面位置有蝙蝠一样的胎记。秦彻说完后怕我误会，连忙又说这自然不必确认。我的心却沉入了谷底，的确不必确认，因为我没有这个胎记。我不敢去看秦彻的表情，越发用力地掐住自己的手背。我是身穿，我自己的身体能不知道吗？卫生间有一面很大的镜子，我每天洗澡都能看到自己的后背。伊人，你要不再确认一下呢？我起身，险些带倒凳子，不必了。秦公子，还是寻找李文瑶的事情更重要，你尽快离去吧。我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不想吃饭，也没有喝水，枯坐一晚上以后，我额头有些滚烫，在冰凉似铁的棉被里缩成一团，感觉自己又冷又疼，快要死了。大概是第3日的清晨，我鼓起勇气打开门，院子里到处都没有秦彻的身影，我知道他已经走了。许伊人，萧逸1个月前抛下你走的时候，你心里怎么暗暗发誓的？你忘了吗？你说你无论如何也会好好过日子，无论有没有人要你，你都要把自己养得好好的，用一副健康活力的身体去完成你的梦想。我终于还是振作了起来，在院子里给自己烧了一壶又一壶热水，放进木桶里，打算洗个热水澡暖暖身子。解开衣带的那一刻，我的心莫名发痒，鬼使神差的去房间里找来一面铜镜。我露出后背，左看右看，只找到几颗黑痣，果然没有什么蝙蝠胎记。魂穿或许还能在这里有个属于自己的身份，身穿那边完全就是这个世界的外来客。抵在镜子后面的小木箱突然滑动，铜镜随之倒下。就在镜子扣下来的一瞬间，后腰处一团黑色胎记在我眼前晃了一下，之后便是我赶紧穿上衣服，火急火燎地往镇子上赶。我想秦彻这个时候应该还没有离开青州，我把驴车赶得快些，说不定能见到他。此去镇上的路又陡又窄，据说野外还有黑熊出没，我全然是抓着心弦，硬着头皮往前赶。我最怕黑了，周围树枝摇晃，野兽嘶鸣，吓得我的驴咿呀呀的叫，我几乎快要急得哭出来。今日天气好，太阳的光线很快就从东边那座高高的山头越了过来，在光芒照亮大雾的那一刻，我看见一道青色的身影快速朝我跑来。秦彻，是你吗？我不认得那人的脸，茫然地唤了一声他的名字。秦彻没说话，跑过来将我紧紧抱在怀里。伊人，我已寄去退婚书，就算你不是李文瑶，我也要娶你。我认出了秦彻的声音，又听到他这么说，激动得快要哭出来了。秦彻抱着我转圈，转到一半，我突然想起自己来找他的原因。你快把我放下！怎么了？我抓着他的衣袖，你真把退婚的信件寄出去了？当然，我如果不先做了这件事，表明我的决心，如何有脸面来找你？我大惊失色，不能啊！快拦住那封信，千万不能寄到京城去啊！我万万没想到，作为一个身穿者，竟然在这里有自己的身份。回了京城的平阳侯府，侯夫人看见我后腰的胎记，顿时泪流满面。她将一方绣帕递给我，上面的5幅图案与我后腰处胎记一模一样。我是李文瑶，这做不得半分假。平阳侯府对我这个找回来的长女疼爱有加，何府上下对我皆是友善亲和，几个姊妹兄弟走哪都要带着我。这是一个相当团结有爱的大家庭，相处半年多以来，几房亲戚、各位姨娘、嫡庶兄妹、主仆家眷之间和和美美，讲规矩懂礼貌，没有发生过任何宅斗文里写的那些烟杂事。士农工商，商户为最底层，可当我说起自己想开一家成衣铺子时，整个侯府都表示支持，还争相往里面投钱。我做出的时装也常常得到姐妹父母的称赞。很快，我的成衣铺子就在京城打响了名号。我与秦彻的婚事也提上了日程，嫁妆和聘礼皆不用我操心。作为在家最受宠的女儿，嫁妆自是少不了，各房各院为我添了一箱响一箱。而秦家以表对我的重视，送来的聘礼更是让全京城都瞠目结舌。当我穿上嫁衣，盖上红盖头，被牵上喜轿的那一刻，我仍觉得不真实。人家穿越不是搞宫斗，就搞宅斗，而我如今在什么题材的故事里，又是怎样的角色？花轿摇着摇着，我闻到一股味道，紧接着我开始眼皮发沉，不能睡啊，等会儿还要拜堂呢。可我发现自己无论如何也保持不了清醒，就这样沉沉的睡了过去。后来我是被冷醒的，我努力想要醒过来，身体却像是被一块大石头压住，怎么都睁不开眼睛。这时我感觉到有一双温热的大掌将我包裹住，我的手很快就不冷了。秦彻，是你吗？我终于强撑着睁开半只眼睛，却看见了一间陌生的屋子。这间屋子里也装满了红绸，布置得跟喜房差不多，可四周却弥漫着一股说不出的阴冷。伊人，你认错人了。我的目光缓慢地移到面前这张脸，随后我蹙紧了眉头。萧逸挑挑眉，对我勾起一片笑。怎么，伊人这么快就不认识我了吗？我中了迷药，身体重得仿佛灌了铅。见我有起身之意，萧逸嘴上说让我躺下，不要试图用力气，但手上动作却一刻不停地为我垫枕头。当他凑过来的那一刻，我一把将他推开，可我高看了自己的力量，这一下连带着我自己也快要掉下床。萧逸伸手将我半抱住，伊人，不要任性了，你听话好不好？我的眼眶渐渐变红，心中既觉得匪夷所思，又觉得怒不可遏。萧逸，今日是我和阿彻成亲的日子，你把我送回去。萧逸脸上的温柔再也维持不住，沉下脸来，低头只为我整理裙摆。我摇摇晃晃的起身，扶着旁边的衣架往前挪步。萧逸多次来拦我，都被我推开。你不带我回去，我自己回去。伊人，伊人。萧逸在背后喊我的名字，他的声音既动情又悲伤，甚至带了一丝恳求地对我说：“你不要和他成亲，我也不能没有你啊。”萧逸大胆地上前抓住我的肩膀，逼迫我与他对视。他的声音听起来焦灼而认真，极力想要表明自己的心意，也极力想要劝服我相信。那双眼睛也仿佛急得快要掉下泪来。伊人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我尝试过放手的，可是我真的控制不住。我想你想得快要疯掉了。1年来你就过我，为我疗伤，给我煎药，你也对我笑得那样明媚，人怎么可能短短1个月就爱上别人？
我不相信你对我没有感情，我是爱你的呀，我真的是爱你的。我对周黎只是出于从前的情谊，可我心中认定的妻子是你徐艺人。从前我不会当一个合格的夫君，我不知道如何爱护你，我以后会好好学习的，你教教我好不好？他放开我的肩膀，又要来抱我。萧逸是习武之人，他的胸膛坚硬的就像一块沉重的铁，我怎么都推不开他。我咬他的肩膀，又掐他的手臂，他却皱紧眉头，只是忍耐着，也不松手。后来我没力气了，萧逸用手臂彻底环住我整个人，埋在我的发间，用鼻尖贴上我的脖项。这个姿势尽数写满了他对感情的贪恋与悲求。他闷闷地发出声音：我好后悔，你不认我是我活该，是我自作自受，可是我没有办法放开你。我想告诉你，那真的是最后一次。我之后撤了所有在皇宫里的眼线，他是死是活的跟我没关系了。我想跟你证明，我想让你知道，可是你也不在了。伊人，别跟他成婚，我会为你办一场比这更大的婚礼。如果你想让我站在更高的位置，我也能为你做到。你要荣华富贵，还是权力地位，你只需要说一句。之后的人生，我只为你赴汤蹈火。你要的劲儿太强，我就这样站直身体都膝盖发软，我的声音也越发有气无力。就在下一秒。